昨天是第七个国家扶贫日，来自南宁市社会福利院以及社会各界的志愿者带着爱心物资来到南宁市马山县周路镇潭沙村小学，探望大山里的200多名师生，为全校师生捐赠校服，为孩子们送上各种礼物。志愿者们还现场捐款，用于提升小学的基础设施建设。2年来，在南宁市社会福利院的带领下，很多爱心志愿者慷慨解囊，帮助村民农户解决实际困难。